我穿越了，穿成了一条人鱼，生活在仙境的无尽海里，掌管着水和草木的权柄。有时候变成人鱼在水里待着，有时候也会上岸换换双腿，去找森林里的植物精灵玩。阿呆提醒您，番茄小说《同乐精灵23》开始喽。我结束了今天的上班，就回到家里准备躺尸休息。结果一进家门，就发现客厅的茶几上摆放了一些人类世界才有的零食。家里只有冷漠，估计是被2个小家伙烦得头疼，所以用零食解决的。我很自然地走过去，拿起零食就开吃。作为一个仙子，最大的好处就是怎么吃都不会胖，想怎么吃就怎么吃。可惜就是胃口太小了，嘴馋肚子饱，只吃了1包的薯片，就只能看着面前的零食发呆，眼不见为净地回到房间躺着，迷迷糊糊的就睡着了。等再醒来，已经是第2天的早晨。难得醒来的大早，出来呼吸新鲜空气，今天就不用出门上班了，在家工作就行。坐在沙发上，将灵犀之门开在客厅，另一边开在齐娜的卧室。忽然出现的灵犀之门吓了齐娜一跳，里面传出我的声音：来一下，有些事情想问你。齐娜有些踌躇不定，菲灵飞过来拍了拍她的手：主人别怕，我会陪着你的。齐内点了点头，朝灵犀之门里走去。等出来时，已经换上变身后的衣服了。我看着明显有些局促不安的齐娜，敲了敲沙发的扶手：坐，别紧张，今天叫你过来可是好事。菲灵主动开口：什么好事？我不着急回答，而是问道：心灵给你的命运之书看了吗？菲灵却疑惑出声：还有我的命运之书？我揉了揉头，忘了时间还没到，好像是之后的事情了。那你有法杖了吗？我换了个问题。菲灵将自己的命运宝杖拿出来给我看，这是当时心灵店长给我的，他是有说让我们去浮云楼，不过我们还没来得及去。我点了点头，那就今天去吧，正好找人。菲灵点了点头，看着我不再动作，我也看着他。走啊！齐娜开口了，不是你带我们去吗？我理直气壮，你们难道不知道地方吗？你们带路。齐娜也不再询问，主动的在前面带路。3人来到了花蕾堡，我感慨还以为心灵换地方了，结果还是这里，早知道就直接过来了。现在的花蕾堡并没有原著里破财的样子，还是开着美丽的爱意玫瑰，城堡也非常干净华丽。正在2人不知道如何进入时，我直接敲了敲铁栏杆说：花管家，开门。大门自动打开了，欢迎你，主人的朋友，我仙子。自从上次装饰花蕾堡过后，萝莉还是知道了这件事，并且告诉了花管家，之后我再来不用阻拦，为萝莉公主欢呼。大步流星地朝着萝莉的卧室走去，齐娜和菲灵还没来得及仔细参观这里，就赶紧追着我往里走。站在卧室门口，我在想，如果直接踹开，会不会对不起萝莉的放心？想了想，直接使用魔法，叶萝莉魔法，空间交换，转移。一个小空间包裹住我和齐娜、菲灵3人和里面的一处空间进行交换，直接出现在卧室里。欢迎参观萝莉的卧室，东西不要乱摸，看看就行，我找个东西，你们随意。说完就不管2人，开始在这里寻找浮云楼的盒子。齐娜和菲灵也开始参观卧室，我找了半天，发现化妆桌上就有一个古朴的盒子，走过去探查了一下，发现还真是浮云楼。我汗颜，这是藏得好还是不好呢？过来吧，我找到了。将2个正在感叹好看的2人叫过来，打开盒子，3人瞬间被吸了进去。在睁开眼时，已经陷在一个大门面前，我指了指门，示意菲灵来个魔法。菲灵召唤出自己的宝杖，叶萝莉魔法，揭开神秘的面纱。大门缓缓打开，我率先往里面走去，里面摆满了书籍，中间是一本超大的书，上面有一个粉色的爱心。齐娜和菲灵也走了进来，中间的大书忽然传出心灵的声音：欢迎来到仙境银行，有的秘密应该公之于众，有的秘密应该永远被埋葬，有的秘密应该还给主人。齐娜惊呼，是店长的声音。一个玩偶大小的心灵虚影出现在书的上方，看着3人。齐娜、菲灵，我特意为你们保留了一次打开浮云楼的机会，用你的宝杖可以打开一次浮云楼，用不用就看你们自己了。菲灵看了看手里的宝杖，而虚影还在继续说：菲灵，从你拥有生命起，我就把你当成和萝莉孔雀一样的仙子，你值得拥有生命，应该活下去。一本书从书架上飞下来，落在菲灵的手上，菲灵用宝杖轻点了一下就打开了，里面放着一张塔罗牌。菲灵看向齐娜，主人。齐娜拿出自己的塔罗牌数了数，并没有少，为什么这里还有塔罗牌？我的牌并没有少。心灵也给出了解释，这是仙境的魔术师，他拥有这仙力的起源。齐娜和菲灵一起将牌拿出来，上面写着魔术师，同时画着一个卡通小人。齐娜也看了看手里魔术师的牌，上面并没有画，2个牌融合在了一起。我拍了拍手上不存在的灰，说：行了，还去见见这位了。齐娜和菲灵好奇地看向我，一阵魔法亮起，3人来到了一个灰色的房间，周围都是用红线串起的铃铛，中间摆放着一个金属的轮子高座，上面有一个看起来很老的人。这里是哪里？菲灵看着周围的环境询问。那个苍老的人用沙哑的声音说：终于有人来了。齐娜警觉地看过去，是谁？那个类似轮椅的座位往前移动了一些距离，沙哑的声音又响起：心灵难道没有告诉你吗？我是仙境的魔术师，也是一个人造的假仙子。我打断，只有你是了哦。星辰将目光看向菲灵，仔细地打量，发现他居然真的成为仙子了，不敢置信地开口：这是怎么做到的？我呛声回答：你管呢？赶紧把力量给他。指了指齐娜，让星辰的注意力重新回到正事上。星辰也把目光看向齐娜，如果你想要阻止曼多拉。我又打断，曼多拉已经放弃消灭人类了。齐娜也点了点头。我直截了当地开口：齐娜，换你出来，你负责给他力量，交易很公平，换不换？星辰沙哑的声音呵呵地笑着：同意啊，没什么可不同意的。将魔术师的牌放到齐娜面前，我示意齐娜抓住他。齐娜听话的伸手握住了牌，牌里传来力量，将齐娜的衣服变得更华丽了。星辰从椅子上站起来，我终于自由了。我右双打断，再做一个交易怎么样？本来打算直接离开的星辰停下看向我，说说看。我在手中凝聚大量仙力，朝着星辰的方向展示，我为你恢复仙力，你现在就开始教导齐娜，怎么样？星辰低头笑了笑，确实不错，万一是个笨徒弟，我岂不是要花很久时间？我不在意的弹了弹手指甲，别这么说，好歹是和你一样拥有神秘力量的人，要对他有信心。星辰点了点头，算作同意。好啊。
我直接将凝聚出来的超大型回春术往星辰身上一扔，也不怕星辰反悔，反正他本来就对齐娜感兴趣。在庞大仙力的灌输下，星辰恢复了年轻的样子，我不喜欢这款。而齐娜却在瞬间被吸到了刚才星辰坐着的位置，菲林连忙飞过去想要把齐娜拉出来，星辰却扫兴的开口，别拉了，这就是成为魔术师的代价，要就在这里成为力量的源泉。我又双落打断，别害怕，等你学会他所有魔法，你就可以突破这把椅子。齐娜也冷静了下来，看向星辰，你要教我什么？星辰却将目光看向我，你就这么相信他能做到连我都做不到的事？我更正他的话，不是相信，是一定。被我信任的齐娜觉得自己忽然很开心，我一定会马上出来的。我马上露出肯定的眼神，握拳为他加油，加油！齐娜被打了鸡血，又将目光看向星辰，快开始吧。星辰对这一幕有些无语，感觉这个徒弟不会聪明到哪里去。我忽然想收回刚刚的决定了，我却戳穿他，反正你也回不去那里，还是老实在这里待着吧，毕竟这里可是藏了东西呢。星辰饶有深意地看向我，怎么，你也对他感兴趣？要不我把它给你？我立刻做出痴狂的样子，谁会拒绝强大的力量呢？然后又嗤笑出声，接着捧腹大笑。你笑什么？我抹了抹眼角出现的生理眼泪，缓了口气说，那么垃圾的力量谁会需要？将蔑视的眼神看向星辰，仿佛在透过他看向什么。星辰错愕的眼神取悦了我，我恢复原本的漫不经心。哎呀，说完的，别那么当真呀。看着星辰扶着额头不想和自己说话的样子，我也不再闹腾。齐娜加油，我相信你会很快出来的，命运终将站在你身后。齐娜也坚定地点头，我摆了摆手就消失在这里。我正往望海森林飞，正飞了一半就收到曼多拉的传音，只能无奈转弯朝炎华进攻飞。这次都看得推门进去了，直接就一脚飞踢就进去了。落在大殿的正中央，曼多拉正在通过镜子和心灵沟通。说吧，什么情况？居然还让自己加班？曼多拉自己搞事业的时候不是挺好的吗？怎么洗白一点就不行了？曼多拉指了指镜子，心灵相信我不会再消灭人类，但是他对于我惩戒那些过度破坏自然的人类有意见。心灵也在镜子里说，或许过去的人类都不懂得珍惜自然，但是我相信人类都是善良的，他们会慢慢改正的。我都听笑了，作为一个当过人的仙子，我还是很了解人类的劣根性的，懒惰、贪婪、自私是绝对不会少的。你和人类说，你今天努力我给你5000，他绝对干，但是你早说你今天5点起床，晚上11点下班我给你5000，估计一个嘴巴就呼你脸上了。你说人类都是善良的，我讥笑开口，心灵眼神里都是坚定，是的，我仙子不要对人类抱有那么大的恶念，他们都是善良的。我深吸口气，直接开启灵犀门，一步跨进去就来到心灵旁边。两个人对于我的骚操作有些不适应，但我可不会让他们慢慢适应。好啊，正好今天心情好，就当给你上一课吧。我召唤出水幕宝杖，使用空间传送魔法，将叶罗丽战士都叫了过来，自己这边的也见过来，还有正在学习的齐娜也传过来了。大家都对忽然的转换地方出现了不适应，我直接回春术给他们解决了。老大，你怎么在娃娃店？店长姐姐，这是出了什么事吗？我不是在学习出不来吗？怎么出来了？拜托，老大，我要上厕所的，这个传送回去，一会儿再回来。荒石的主人是谁啊？这个我怎么找？我看向心灵询问，是我的同学小胖。王默主动开口回答。我也想起来了，那个肉嘟嘟的小男孩，他叫什么？王默回答，他叫苗条俊。我嘴角抽了抽，这名字真是不符合啊。又一个传送门定位荒石和这位苗条俊，出现的是高大的荒石和明显瘦了一部分的小胖。王默惊奇地看着苗条俊，小胖，你居然瘦了那么多。苗条俊腼腆地挠了挠头说，荒石说我应该瘦一点，这样才健康，是他督促我的。荒石也点了点头，太胖对身体不好，有我陪着他，这样瘦得快。我想了想变身之后的苗条俊，妥妥的型男一枚啊。啧，手感一定不错。不过这个苗条俊的原生家庭也不怎么好，父母总是吵架，才导致这个小孩将食物当作慰藉。而荒石正好是个暖男，能够弥补他对于亲人的渴望，而莫莎也体会了金莲带给他的快乐和陪伴。总体来说也可以。想完了这些，我才开口给众人解释今天为什么都来了。心灵说人类是美好有爱还善良的，我有不同的意见，所以今天叫大家来上历史课，顺便看看未来。大家都开始讨论起来。书言，历史是不可磨灭的，而谨记历史才能让我们更加优秀。我反问，你知道什么？父母带我参观过考古。我点了点头，行，这个也不知道。人类的历史有什么？萝莉好奇地问。我这才想起来，这里还有位爱意公主，人类历史都挺热闹的。我不想带她去了。萝莉，我有点事情想让你和亮彩、茉莉帮忙的，回头我们看到的事让其他人告诉你，行不行？萝莉不高兴了，嘟着嘴巴叉腰看着我，不要，我也要去。大家都去。亮彩和茉莉也点头，走过来拉住我的胳膊晃悠着。我虽然很想同意，但是观看了那些历史和未来后，萝莉绝对会破碎心境的。那么天真有爱的小公主非要长大吗？既然自己有能力，金梨童也有实力，干嘛不保护好她？成长是疼痛的，做一个无忧无虑的小孩子很快乐。有多少人的梦想实现了，又有多少人为了梦想折断了羽翼？萝莉真的很重要。庞尊和白光莹吵架了，小白都要被抹除性格了。我决定让另一队帮个忙，连忙传音告诉他俩帮忙演个戏。两人猛猛地对视一眼，开始寻找剧本。萝莉也慌张了起来，不可以，白光莹最在乎的就是自己的性格，绝对要阻止庞尊。亮彩和茉莉也同意，我打开灵犀之门通往自己家，毕竟要给演员准备时间不是。送走两人后，我看向剩下的人，王默也不许去，省得你知道了告诉萝莉。王默对待我还是有点怕的，只能点了点头不说话。陈思思安慰他，等回来我讲给你听。看了看剩下的风银沙、高泰明，你们两个确定去吗？风银沙点了点头，高泰明双手枕在头后面，语气吊儿郎当说，都来了，干嘛不去？我点了点头，也不再询问，历史是不可改变的，站好不许动，不管看到什么都不可以出手，记住了吗？众人被我严肃的态度弄得有些紧张，握紧拳头点点头。我这才看向舒言，跟石溪说一声，我给你加持，你负责传送大家。
舒言给石溪传音后，就准备好使用魔法了。这时又出现了一个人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能解决好的。我看向来人说，来人正是石溪。看了看在场的众人，我不放心他们，所以这次旅行我来操控吧。舒言有些犹豫的开口，老师，其实我可以。石溪摇了摇头，我来比较稳定。舒言也不再反驳。石溪看向我，去哪？我吐了口气，去一切开始的时候，华国1900年5月28号。石溪点了点头，叶罗丽魔法，时间的长河，历史倒流。大家周围的一切消失，出现在时间的长河里，周围有我加固的空间保护，防止众人被时间冲散。几个没来过的孩子和仙子看着波澜壮阔的时间长河，发出感叹。很快就来到了对应的时间，我带着大家站在华国的高空。接下来我来就好了。操纵着这片空间来到华国的边境，这里停着无数的军舰。这些船干嘛来了？是来华国做客的吗？看起来可不像，你看那些武器。几个人类都开始讨论了起来。我对石溪说，时间流速稍微快点。石溪点了点头，加快流速。大家就看到那些船上下来了很多人，他们都拿着枪。我给众人转换了几个位置，每个位置都有很多人在拿着武器在往华国的里面走。不同的是他们的国旗不一样，我面无表情地看着这些。为什么他们拿着武器啊？我记得华国是禁止携带武器进入的。好多人啊！那些人在前进的路上会遇到阻碍，每次都会用手里的武器消灭对方。不要！为什么没有人阻止他们？那里还有一个小孩子。不要！大家的表情都变得伤心起来，都要冲破空间下去阻止那些灾难的发生。我冷声呵斥，够了！来的时候都说了，看着，不许动。心灵也不再开口，只把眼睛闭了起来。跳转时间吧，去1901年9月7号。石溪闻言跳转时间，然后我带着众人来到了首都，看着那些领导逼着一个女人签下了一叠纸。暂停一下。时间停止后，我将那些纸拿了过来，给这些小孩看。大家都读着上面的内容，怎么可以签这些？为什么不反抗？赶走他们？那些百姓怎么办？我将他们手里的纸赶紧拿回来，放回去。时间又开始流动，时间流动得很快，那些拿到好处的人都走了，去了那些给他们的地方。我跟着他们，见证了他们的恶行。几个小孩子已经不想说话了，心灵的声音都颤抖了。以后他们会改变的，未来的华国不是很好吗？我相信这是他们的改变。我冷笑一声，跳转吧，去1937年12月13号。心灵也只能继续跳转，这次我离开首都，来到了南京。时间恢复正常就行。我带着这些人一点一点的看着死了那么多人，几个人类和仙子都对着血腥和死亡感到生理不适，脸色惨白。老大，我不想看了，我们回去吧。风银沙将头靠在我的后背上，声音里都是浓浓的鼻音。我回过头摸了摸他的头，看向众人，又看向心灵问，你还觉得他们会改正吗？心灵也流下眼泪，可是未来不是好好的吗？我的语气忽然加大，为什么好？因为有人愿意用命给这个国家一个美丽的未来，因为有人愿意付出所有也要有尊严的活着。你凭什么说他们之后改变了就是善良的？那些死去的人和幼儿又有谁来偿还他们的恶毒？你是瞎吗？心灵也不再说话，石溪也走过来拍了拍我的肩膀安慰他。我深吸气，不生气，气死自己没人替。你觉得未来会是美好的对吗？我目光犀利地看着心灵，心灵还是想相信人类，点了点头，并没有开口。我对石溪说，先回去吧。石溪召唤法杖，将大家带回了原本的时间。你们几个就回去休息吧，记住，你们现在的快乐都是有人替你们用命换来的，好好报答这个国家，好好学习。几个小孩不想说话，神情都蔫蔫的，我将他们都送回去，然后给秦公主传音，让她来人类世界给这几个小孩治愈一下心灵，顺便也把孟树给叫来了，让他给大家送一场美梦。安排好几个人类和仙子，这次只有我和心灵还有石溪一起。曼多拉忽然从镜子里开口，我也去。我打开灵犀之门，让他也过来。石溪问，这次去什么时间？我想了想回答，去2024年5月31号。时间穿梭来到未来的华国，看着风景秀丽的地方，街道上大家都很忙碌，并没有任何的战争。心灵好奇问，这里不是很好吗？我回答，因为它足够强大，这次给你看看你说的那些会改变的人是什么样的。我直接瞬移来到国外，亚洲西南部某个国家，看着面前的荒芜，还有那些破破烂烂的人们，明显这里被战争包裹着。看着下面的一切，心灵好奇地问，为什么还会有战争？别的国家不能阻止吗？我冷笑，一个没有加入那个联合国的国家，凭什么受到应有的保护？就算是想帮忙，也要有合适的理由。就站在高空给心灵解释了全部的起因和过程。时间来到了6月1日，心灵笑了笑，他们今天就加入了，相信这是一个快乐的儿童节。话音刚落下，就看到天上投放下来了什么东西，正直直的朝着下面的街道掉去。还没有多少反应，物体在接触地面的瞬间爆炸了。心灵刚才还看到那里有很多的孩子在玩耍，可是一颗炮弹落下，那些生命就都消失了。这也是我把花灵的心锁起来的原因。如果未来还是那么残忍，那个圣母绝对看不了。为什么？不是已经结束了吗？为什么还要伤害他们？心灵跪坐在地上，掩面痛哭。因为那些人想要利益啊，因为他们根本不在乎那些人命啊。我也闭了闭眼，心里也很难受，有点想炸了音酱怎么办？世界体系会不会崩盘呢？曼多拉也握紧拳头，果然，人类都是邪恶残忍的，就应该消灭他们。我打断他的话，人类还是有一部分是善良的，别总想消灭。三人回到了原本的时间，我对石溪感谢地说，谢谢你了，不然这一趟不会那么顺利。石溪摇了摇头说，帮助你是应该的，我相信你这么做的原因。我脑子一抽，绅士弯腰鞠躬，握住石溪的手亲了一下，感谢你的信任。站直后脑子上线了，我给了自己脑子一巴掌。在场的三个人看着我，眼神怪异。石溪没有说话，直接消失了。曼多拉深深地看着我，一眼也消失了。原地就剩下心灵没办法走，只能组织一下语言开口。那个，我直接阻拦。总之你别总是阻拦曼多拉，这样也有利于平衡。说完就直接消失了。心灵张了张嘴，也没再说什么。我直接回到林中小筑的卧室里，用自己的头哐哐撞墙。这是什么奇怪的行为啊？也太中二了吧！啊，想死一死怎么办？忽然旁边传出一个嫩嫩的声音：姐姐，你在干什么？
我卡了一下停住了，一卡一卡的将头转了个方向，看到坐在地上玩的青宝和独宝章鱼，我露出扭曲的微笑，我在锻炼身体而已，你们继续玩，不用管我。说完话又消失在原地，青宝和独宝章鱼对视一眼，四眼懵逼。姐姐是脑子疼吗？独宝章鱼吐了个泡泡，两个小朋友继续自己的玩耍，我直接瞬移出现在无尽海的海底，疯狂刨土。这次没有说话，因为不想吃沙子啊，真是丢人啊！这么社死的行为居然被两个小朋友看到了，更想死一死了怎么办？我挖了个坑，自己躺了进去，然后用仙力给自己盖上。世界毁灭吧，我累了，我就这么躺在海底的坑里，先试一下，明天有事再说吧。新的一天又开始了，我从自己的坟里爬出来，朝着自己的新生飞去。今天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。今天的工作内容，灵犀阁议事。我直接朝着莫竹轩飞去，坐在一起喝茶聊天多好，干嘛要干坐着谈事？来到莫竹轩，我直接躺在了地上，正在喝茶的颜爵忽然感觉旁边一阵风吹过，紧接着旁边的蒲团上忽然躺了个人。刚想吐槽是谁这么粗鲁，就吸入了嘴边的茶给呛到了，开始剧烈咳嗽起来。我愣了愣，直接用回春术帮他恢复一下，喝那么多茶了怎么还会被呛到？颜爵平复一下呼吸，拿出扇子就哐哐地敲我的头。我连忙爬起来往远处跑，干嘛？我又没做错事，你干嘛打我？摇着扇子恢复自己平静儒雅的样子，闭着眼睛回答，今天过来干嘛？我重新回到位置上，用蒲团当枕头躺着，聊点你不爱听的。颜爵闭着眼翻了个白眼，你都说我不爱听了，就别谈了。我才不在意他说啥，扣了扣耳朵说，那可不行，你要是不听，等以后出事了，你又该说我了。颜爵瞅了他一眼，凉凉开口，你又想干嘛？上次受到的教训该不够吗？我坐起来敲了敲桌子，我跟你讲，上次只是意外，这次绝对不会了。颜爵又问，这次你想干什么？我顿了一下才说，关于灵犀阁守护的平衡有关。颜爵打断了我的话，那你等等，我先叫人，等人齐了再说吧。给其他几位传音，让他们也来灵犀阁。庞尊第一个到，还带着白光银一起来的。狐狸忽然叫我过来干嘛？白光银看到我也在，就走到他旁边，你怎么也在？毒熹妃也出现在我的另一边，是不是你又做了什么，让司仪不高兴了？我反驳，我没有。你别瞎说，我还没说呢。花翎飘然而落，伴随它落下的还有一些花瓣。颜爵，可是出什么事了？秦公主坐着宝琴糖盒直接落在了竹亭的屋顶上，哎呀，降落失败了。水清离没有说话，默默找了个离我最远的位置坐下，拿起茶杯喝茶。现在已经是水王子了。最后到的是石溪，看了看都到了的各位问，今天这是有什么大事吗？颜爵指了指座位，让石溪落座。我说有关灵犀阁事守平衡的事，我就把大家都叫来了。大家都落座后，我才假咳两声调节气氛。我觉得现在的平衡已经在慢慢失衡，我们不应该再继续静观其变了，是时候干预世界发展了。颜爵问，哪里失衡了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接下来我的小忽悠课堂开课了。首先，现在的人类已经进入了高速发展的时代了，带给仙境不小的变化。最明显的就是我家美人和庞尊的实力变强。众人同意的点了点头。我继续说，还有一些仙子出现的仙力变弱的情况，这里就说的是之前冰公主出现的消失，虽然已经解决了，但是这是我干预后的情况，人类破坏自然得到了报复，仙子的问题也解决了。我看向水清离，水清离喝茶并没有搭话，我撅了撅嘴，你等着。还有仙子的问题没有解决，比如萝莉身为爱意仙子也在慢慢变弱，金离童却越来越强，人类对于金钱的追求越来越强。颜爵插嘴打断，这些和你说的失衡有什么关系？我安抚民众情绪的抬手压了压，别急，慢慢说。人类开始追求更好的生活，不再满足于现在，这也是必然的过程。但是这个过程因为着急，导致人类为了发展伤害了自然。众人继续点头，我继续说，发展是必然的，而伤害自然是可以避免的。我们可以通过我们自己的方法防止仙境因为人类的发展受到伤害。颜爵打断，我不同意，只是这样的话并不能说服我同意你的想法。我心想，行，给你来点扎心的。人类希望生活美好，所以努力追求金钱，因为金钱可以带给他们美好，情绪价值的提供开始由金钱来提供，不再是人类自己去发展心情。秦公主被点到，尴尬的挠了挠脸，点头认可。而人类无时无刻的不想要更多的钱，人类有句话叫时间就是金钱，连时间都和金钱画上了等号，相信过不了多久时间就可以直接换取金钱。这次是石溪被点，看了我一眼没有反驳，喝了口茶示意我继续说。人类曾经追求艺术是文雅风情，是高雅艺术，现在随着人类越来越有钱，艺术成了有钱人的消遣，普通人很难追求艺术，艺术也被金钱占有。颜爵想反驳，但是事实确实是这样，人类会为了金钱伤害生命，这也是不可否认的，哪怕是伤害自己来换取金钱也是干得出来的，为了利益可以直接消灭一个国家。花翎捧心，表情很伤感，我能感觉到有很多生命都消失了。我大概点了在场的所有人后总结，人类从过去的以物换物变成现在劳动换取金钱，金钱换取一切，这些都和金钱欲望挂钩，金离童也会受到越来越多的影响，总有一天可能会控制不住自己，毁灭整个世界。反正原著是这么说的，不过被改变的金离童应该不会再出现这种事情，只要我够强，寄生的植物就永远不会被黄金熔炉消灭。这次大家都长久的沉默了，没有人未说话。我开口询问颜爵，所以你现在还觉得平衡没有失衡吗？颜爵也只能认同我的说法，虽然你说的对，但是灵犀之力不能随便动用。我结束自己的激情演讲，往毒熹妃腿上一躺，恢复懒洋洋的样子。哦，我也没打算用灵犀之力，我就是怕我之后在人类世界的动静太大，你又说我。颜爵握紧了手里的茶杯，所以你就因为这点事就大谈阔论的要开会？我反驳，明明是你非得把大家都叫来，我本来就打算找你说一下而已。颜爵都想戳着他的头骂他了，但是在场人这么多，要注意风度，呼吸一口气，还不是你说事关灵犀阁，我才叫人的。我不听，往毒熹妃怀里钻。毒熹妃摸了摸怀里乱动的头，对颜爵说，好了颜爵，你别总说他还小，做事总是冲动。颜爵坐不住了，走到毒熹妃旁边，将我提出来，指着他不可思议地说，他还小？庞尊也点头劝解颜爵，狐狸别这么小气，他才多大，你都多大了？颜爵气得仰倒，手指颤抖地指了指在座的各位，你们